昨天咱们讲那个雅尔塔体系哈、然后咱们讲这个雅尔塔体系的三个特点是吧，美苏军事，大国强权，两分天下，是吧，这么三个特点。那么这个雅尔塔体系呢，它从1945年就开始形成啊，到这个91年，苏联华约的解体，为标志它结束，啊，那么基本上等于讲啊，就这个战后的世界体系，就是整个就是这么一个这个雅尔塔体系，对吧？但是呢，这个雅尔塔体系就又可以看作是两极格局嘛，是吧？美苏的这个两极格局，那么但是这个两极格局它。就是在今天呢受到了严重的挑战，是吧，就是受到严重挑战，今天它已经崩溃了，不存在了，世界格局在走向多极。那么这个世界格局在走向多极，我们就要讲一下这个多极世界形成的原因，是吧，实际上就是讲这个为什么会出现这个多极世界，就哪些对两极格局构成了冲击，是吧？那么对这个两极格局构成冲击的，实际上就是这个，日本和西欧的崛起啊，以及呢，就是这个，苏联和东欧的这个巨变啊，就是日欧崛起和苏东巨变啊，就这个对两极格局构成了冲击啊。首先我们说这个日本和欧洲的这种这个崛起啊，多极化趋势的这个形成啊，多极化趋势形成，多极化趋势的这个形成呢，第一个就是日本和欧洲的崛起，是吧，这个首先我们来看这个西欧啊，西欧国家它的这个崛起啊，西欧国家的这崛起，西欧国家的崛起啊，它其实主要就是两点，一点就是它经济的恢复，再一点就是他们走向联合，那走向联合，其实主要就是这么两点，那所以第一个呢是讲西欧国家经济的恢复。啊，西欧国家经济的恢复，是吧？这个刚才这个上节课咱们讲这个啊，说这个丘吉尔打完了仗，绕了欧洲一圈，哎呀，这不是我们想要的，是吧？这柏林的碎砖烂瓦清理干净20年，欧洲完蛋了，是吧？这个欧洲人痛定思痛，我们为什么这么惨？因为我们干嘛呀？打仗，自相残杀，是吧？其实严格的意义上讲，欧洲人可能都是日耳曼人的后代，是吧？都是当年的这个，除了很少数，就是说基本上西边应该都属于这个日耳曼人，是吧？只不过就各日耳曼的各个部落，是吧？法兰克人建立了法国，是吧？安格鲁萨克森人建立了英国，是吧？然后这可能维京人建立了北欧国家，他登位差不多。然后西边斯拉夫人，那南边可能有点的拉丁人，是吧？他基本上都是差不多，这个民族的成分都差不多，语言也都差不多。是吧，他就是没有统一的文字，是吧？其实你说这个西班牙语跟葡萄牙语有多大区别，可能就是北京话跟天津话的区别，是吧？咱们就是你吃了吗，他就是你吃了吗，就这点区别，是吧，就这点区别都能听得懂。荷兰语跟德语那简直你不用学，说你德国人到荷兰你学荷兰语你甭学，全100分了，这就差不多，就是方言嘛，可能都是吧，海淀跟朝阳的区别可能就这个，是吧？所以他这个欧洲国家他要走向联合，是吧？他要走向联合，这个一会儿再说，先说他经济恢复，是吧？他西欧国家的经济，丘吉尔说光把柏林的砖瓦清理要20年，结果人家5年就恢复到了战前水平，是吧？迅速医治了战争创伤，恢复到了战前水平。原因何在？第一个原因就是他的，那个是
再其次是吧？第一个原因就是它的基础，它的原有的基础啊和技术储备啊和技术储备。这别的国家，这个咱先不说，最典型的你看德国，是吧？要不德国不是一般的了不起呢？一次大战他挑起来的，是吧？这个咱们最起码初中应该学过吧？凡尔赛华盛顿体系给人折腾成那样，是吧？八分之一的领土，十分之一的人口割让出去，是吧？割地赔款，20年后人挑起二战。是吧？20年后挑起二战，把欧洲打得更惨，是吧？然后你给人劈两半，是吧？今天的德国比那个时候是小了将近一半，统一后的德国比那个时候小了一半。今天德国还是欧洲老大，还是世界第三，是吧？还是可能不第三了，中国第三了嘛？他第四，是吧？还就人家还是欧洲老大，是吧？还是欧洲老大？为什么？就是他原有的基础和技术储备。二战前，诺贝尔奖得主70%是德国人，是吧？70%是德国人。二次大战。划时代的武器技术革新26项，美国2项，苏联1项，剩下23项，小到自动步枪，大到巡航导弹，都是德国人发明的，是吧？所以这样的民族，他不可能沉沦，是吧？他不可能沉沦。你可以把我的这个铁轨给炸没了，你可以把我的工厂炸没了，把我的机器设备运走，把我的火车头拉走，脑海中的智慧你弄不走。对吧？哎，你弄不走是吧？你看那个，其实包括日本，对吧？有的人说，你看50年代中国跟日本的水平差不多，是吧？说那日本人穷到什么程度，弄一麻袋掏仨洞穿在身上，是吧？这儿掏一个，这一边掏一个，是吧？弄根绳一围，是吧？哎，反正和服也没扣，本来他就弄洞，是吧？他就拿绳系着，是吧？哎，你看他真穷，哎，跟中国一样穷，卖孩子什么卖这个，是吧？哎，结果你看人家一下发展起来，可你别忘了日本。他穿麻袋片之前他造过航空母舰啊，对吧？他在资本主义世界是响当当有一号啊，他原有的技术储备，这个经济基础这种雄厚你是比不了的，是吧？你是比不了的。所以他这个，这是我们讲的一个第一个特点，是吧？就是他的技术储备，他有技术积累，你没有，是吧？咱们中国没有，是吧？所以这是第一个，基础好，是吧？基础好。第二一个呢，这就不能不提马歇尔计划的这个福祉。歇怎么写来着？不是这么写吧？啊，这个欠啊。马歇尔计划知道这事儿吗？知道这事儿吗？就美国的福祉知道吗？啊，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一结束，欧洲给打成那样了，是吧？欧洲给打成那样的话，这个工厂什么全炸没了，工人全失业了。工人如果没有活干的话，工人就会干嘛？造反、起义。工人要一造反、一起义，谁就上台？共产党的上台，也就是欧洲面临着，赤化的危险。当时的意大利共产党是世界第三大共产党，仅次于苏共和中共。当时的苏共900万党员，中共500万党员，意共400万党员。是吧？仅次于法国共产党200万，还有50万军队。当初抵抗纳粹的他那个内地军50万。你说来文的来武的吧？来武的我50万人就起义了，农村包围城市，武装夺取政权，是吧？来文的选举，我这200万人算上家属，一人一票，你说多少票？是吧？你说多少票？所以欧洲面临着就是共产党掌权的这种可能。苏联已经占了东欧，如果再控制了西欧，那就完了。所以怎么稳定西欧的局势，美国国务卿马歇尔将军讲了一句名言啊，当然这句话很反动啊，大家批评他啊，这是马歇尔说的，贫穷是产生共产主义的唯一土壤，对吧？哎，他穷则思变，对吧？有产者是维护社会稳定的，无产者才破坏社会稳定。你偷井盖吗？你不干这事儿。为什么你开车一偷井盖，车轱辘掉井里了，半天上不来，是吧？找人拖一下200块，谁偷井盖？无产者，对吧？你难道不知道这井盖偷了之后有人掉就会摔死吗？我知道，是他摔死还是我饿死？我当然选择他摔死了，对吧？哎，他破坏，是吧？你也不会把公园护栏给拔了，你更不会把垃圾桶踩瘪了去卖下去，你不干这事儿，
是吧？哎，你希望那个山清水绿，城市建设都很好，对吧？有恒产者有恒心嘛，是吧？所以他这个，你要想让欧洲不发生这种事情，必须对欧洲进行援助。他有技术，有积累，现在就是缺什么？钱。于是，美国国务卿马歇尔游说美国国会通过这个马歇尔计划，给欧洲提供了当时130亿美金的支援，折合今天的美元大概是1900个亿，90%是无偿赠与，10%是这种低息或无息的这种长期贷款，是吧？90%白给，拿的最多的是英国，马歇尔计划它占了40%，然后是西德占了30%多。那欧洲国家一拿到钱，马上就能够怎么样？恢复了，经济就恢复了，工厂就开工了，工人就上班了，就不上街游行去了，就不造反了，对吧？就不造反了，所以一下子经济就怎么样，稳定下来了吗？能明白这意思吗？哎，这手段很高啊！而且你想啊，美国给你钱，你要盖大楼，你用哪儿的施工队啊？你用哪儿的水泥啊？你买哪儿的机器设备啊？对吧？你这得找美国的施工队吧？你不能找河南的，是吧？家具你得用纽约的吧？不能用集美的，对不对？所以他这个。这一下的话，它等于什么呀？等于美国政府出钱为美国的商品干嘛？找市场吗？能明白这意思吗？哎，还促进了美国经济的飞速增长，是吧？然后欧洲各国对美国感恩戴德，是吧？所以后来这欧洲混壮了，不听话了。99年，北约50周年的时候，克林顿总统讲话就说这个欧洲各国饮水思源，是吧？你们今天好日子哪来的？不是没有美国当年给钱，你们现在干嘛呢？都不定。是吧？你们不定干都流亡的，可能都流亡到我们那儿来了，是吧？现在都对，所以马歇尔计划这一给钱，大量的援助进入欧洲，欧洲经济就能够恢复，能明白这意思吧？啊，这是第二一个，第三一个呢，就是他们的这个，就是这个社会福利，它的这种改革呀。这个你们政治课讲过这个吧？不是，经济史这本书讲过这个啊，它的社会福利。欧洲基本上建立起了从摇篮到坟墓的福利开支，是吧？福利开支，你看欧洲国家的政府最大的一项开支就是给老百姓干嘛？发福利，对吧？发福利。欧洲国家的福利开支平均占到政府开支的60%以上，美国是28%，中国不到10%，是吧？中国政府的钱主要花在什么上面呢？就是这个建设，是吧？哎，盖大楼，是吧？盖修高速路啊，然后过两天塌了啊，就干这个。那你是吧？我弄这工程，我得扒一层啊，是吧？我扒一层，那沥青不就薄一层吗？那水泥标号不就降一层吗？它不塌有鬼啊，是吧？它不塌有鬼啊，是吧？美国人就是这个另外就是政府的开支，是吧？我公款旅游啊，我公车私用啊，我公款请客啊，一年就好几千个亿嘛，是吧？就好几千个亿嘛，是吧？所以说那个日本什么。不给我们日元贷款了，欠缺他那点钱，是吧？他到现在还给我们300亿美元，是吧？这么多年，一年他给我们10亿美元，合人民币还不到100个亿呢。我们一年吃就吃3000个亿，我们有的是钱，是吧？中国是世界上最有钱的国家，是吧？中国政府最有钱，外汇储备2万亿美元，谁跟中国比钱？砸死你，是吧？你想象出来2万亿美元是什么概念吗？是吧？跟中国比富，那你疯了，你跟中国比富，他不砸你啊，他关键他砸不着老百姓，是吧？政府从来都有钱，从古到现在，是吧？皇上的紫禁城修成什么样，你想想，是吧？那跟老百姓另说了，咱说政府最有钱，啊，中国政府是最有钱的政府，是吧？所以这个欧洲的穷啊，他政府没钱，他钱干嘛都发给老百姓了，是吧？摇篮到坟墓的福利，是吧？你这孩子一出生，我移民土耳其的。跑到德国来，没有一技之长，德语都不会，那怎么办？生孩子玩吧，是吧？生仨中产阶级，生7个坐了游艇环游世界，足够了，啊，这钱足够了。生一个400欧，生7个2800欧，你还上什么班啊？你还是吧？这是给孩子的钱，你还有钱呢，是吧？你还有钱呢，是吧？他都是这个，就这种福利，全民福利嘛，是吧？所以你到欧洲，你去看看去，什么双安商场、翠微大厦，哪能找得着这商店？全是 7-Eleven， 是吧？全是那种店，是吧？你要是雇人，你可是作死行为啊！你跟自杀差不多，你雇个人啊？你说我这个开一个店，我雇一人行？你雇他，
一年的实习期、见习期，这哥们儿玩命表现，那早上起来比机器都早，是吧？这玩命给你表现，来等你一正式用他，他就开始吊儿郎当，不给你干了。你说我把他开了，他不好好干，把他开了，行，你开吧，开了我就上那个劳动法庭，我就告你去，是吧？没有个五年八年，这官司判不下来，是吧？因为你说他不好好上班，我要调查来你这店里的每一位顾客对他的评价，他是不是不好好干活？是吧？都说是，再开他，有一个说还可以，接着调查，是吧？那么在调查期间，你要给他开工资百分之多少？可能不是百分之百，你要给他开工资，因为是你要开除他嘛，是吧？最后法院判下来了，你可以把他开除。他跟你这干了多少个月？多少年？你要发给他多少个月的全额工资？所以你雇一人，整个就雇一祖宗，是吧？整个就雇一祖宗。因此，欧洲轻易的不敢雇人。为什么中国人去了特好找工作啊？你没身份吗？是吧？你没有户口，随时有可能被移民局逮走，所以你不受法律保护。他用不着跟伺候祖宗似的伺候你，所以你去了好找工作，就黑的人好找工作，是吧？黑着的人好找工作。你到欧洲各国的中国人合法的跟不合法的比例大概是1:2。是吧？你到意大利人说我们这儿有50万华人，那就是150万，还有100万黑着的，等大赦的，那等着大赦，然后可以拿身份的，是吧？可以拿身份，所以这样是吧？他这个全民福利，女的更不得了，是吧？女的更不得了，是吧？一怀了孕，跟老板说拿一片子，老板也看不懂，你看我胎位不正，等您赶紧回家，是吧？您赶紧回家，祖宗，那祖宗，您快回家，怀一孩子那简直就不得了，在欧洲你怀一孩子，天哪，是吧？你上帝第一，你第二，是吧？是吧？你跟圣母玛利亚一样，是吧？那不得了，是吧？怀一孩子，说您赶紧回家啊，赶紧回家啊，你就歇了啊，你就歇了。然后这孩子一生下来，这个产假，那这一年多长时间的你随便啊，完工资都全额啊。这小孩三岁以前，你每天就上4天班，有一天回家照顾孩子。欧洲可没有独生子女。这孩子满3岁，他又生一个，得是吧？您就来着吧，啊，您就来着吧。你说这孩子就咱中国经常有这种事儿，说女工一怀孕，然后就找借口给开了，在欧洲了不得，是吧？罚你个倾家荡产，你敢这么干？所以欧洲绝对是劳动者的天堂，是吧？劳动者天堂。我们第一次去的时候，那个导游问我们说：“你们知道欧洲什么东西最贵吗？”大家都猜不出来。导游说：“中国最便宜的东西，欧洲最贵。”我马上说：“劳动力。”导游很赞扬的看我一眼，没错，是吧？欧洲最贵的就是劳动力，是吧？中国最不值钱的，欧洲最值钱，是吧？最值钱。你说你那个水管坏了，你找人修一下了，我天，是吧？我天，你还，所以欧洲人都很手都很巧，什么都会干，房都自个儿盖，装修自个儿铺地板，自个儿刷墙，是吧？你雇人，我天，是吧？你把这房卖了吧，是吧？你雇是吧？雇人是吧？你把这房卖，自个儿修车，自个儿洗汽车，全是自个儿干的，是吧？全是自个儿干，是吧？所以这个。他这个这种社会福利啊，就不得了啊，是吧？不得了啊！但富裕到什么程度？在瑞士，听说有钱的农民跟没钱的农民有什么区别？没钱的农民自己擦奔驰500，有钱的农民雇人擦奔驰500，就这么俩区别，是吧？就这俩区别，开的都是奔驰500，是吧？都是奔驰500，穷人也奔驰500，是吧？然后就是没钱的，就是您得自个儿擦；有钱的，就是您拿水管，您可以雇人拿水管子冲冲，是吧？您可以冲冲，是吧？他就是那种福利就是到那之后，那导游跟我们说：“各位，该得什么病赶紧得，想换哪儿赶紧换，是吧？你说心脏坏了赶紧换，是吧？为什么不要钱？免费，外国人在那儿医疗全免费。”对吧？更何况他本国人，德国一老头他病了之后，医生给开一个，你只能居住在阳光明媚的地方。欧洲没有阳光啊，所以欧洲人爱脱了晒着，是吧？他见不着阳光，是吧？没有阳光，这哥们这老头一看，我要适合居住在阳光明媚的地方，佛罗里达买了套房，67000欧，账单寄给政府，政府给报了。对吧？都给报，因为这个67000欧是你的药，你得治病，你不住在佛罗里达你就死了，是吧？所以啪，是吧？哎，给你开了，那所以你这个我得给你报销，是吧？我得给你报销，是吧？老头儿能买套房，政府给报了，那在美国买套房，政府给报了，是吧？合人民币60多万，然后67000欧给你报了，是吧？所以他这种国家，你能想象工人会造反吗？是吧？我上街说法国一年，工人干2件事。休假罢工，就干这2件事，是吧？哎，半年的时间休假啊，休假期满开始罢工啊，开始罢工啊，一周35小时，太惨无人道了。35小时，要求32个小时，是吧？他就罢工，是吧？整天就干这个，一到星期五
所有的城市都是空的，全奔海边去了，连警察都找不着了啊，都下班了，对吧？你也不用那个闯红灯，没车，大街上根本没车，是吧？没随便开啊，随便开，没有车，全奔海边了，那、啊、扛着滑雪板什么的，全奔海边，是吧？所以你要递这个冲浪板，全奔山，滑雪板奔山上都走了，是吧？你要是那个，就是这种像中国人到欧洲去旅游，你会觉得很没意思。是吧？白天看庙，晚上睡觉，就干这个，这就啊，就是晚那晚上营业的场所你也不敢去，所以他这个全都是吧？商店都6点就关门了，公共汽车6点就没了，是吧？凭什么你下班让我拉你？我公交车司机我也下班了，是吧？就没了。商店到6点，晚上6点全关门，早上起来10点开，12点关，全国认真的午睡，3点半开，6点关，是吧？3点关，6点。星期六、星期日不上班啊！商店星期六、星期日不上班了，是吧？你说星期六、星期日，咱中国人就是逛街买东西，门也没有啊！你人家也休息了，是吧？那你上班是要被罚款的，是吧？被罚款。为什么中国人在欧洲老被人排斥？就是中国人他不下班，是吧？那做买卖谁做得过你啊？是吧？人家6点下了，您10点还那来进门看看，您还干这个，是吧？那这玩意儿。是吧？所以为什么华商那么被人排斥？就欧洲，就你违反游戏规则，是吧？你违反游戏规则，人家都这样，是吧？然后你星期日你还开商店，那都买你的，没人买我的了，是吧？所以他都那样嘛，是吧？他都那样，所以他这种社会福利啊，就是像这个北欧国家整天为什么发愁啊？就是我们钱太多了。我们国家怎么又发现油田？真讨厌，是吧？这钱太多了，钱太多了怎么办？是吧？你给子孙留钱，就是给子孙留户。人家欧洲人特想得开，是吧？所以我们捐啊，往非洲往哪儿是吧？往汶川，我们就捐，是吧？你看北欧国家的政府捐款在世界上是最高的嘛，是吧？最高的，是吧？所以他这种社会福利改革也使他的经济发展速度非常非常的快。你说那法国人整天除了罢工就是休假，那他不上班啊？这国家的钱怎么来啊？科技的发展是吧？科技的发展，你要看欧洲人干活急死你，一过街天桥他能盖一年，咱们中国一过街天桥一个礼拜吧，对吧？咱一立交桥多长时间？地铁多长时间是吧？一年4号线通了，明年几号线就通了，他一过街天桥盖一年啊！我们说您这速度也太慢了，瞧我们这奥运会是吧？瞧我们这奥运那大鸟巢是吧？我们那大鸟蛋，你看我们盖了多长时间？你这。人一句话把你噎回去，我这桥盖一年，100年不倒，你敢说吗？你敢往上接吗？你看首都机场3号航站楼，外边下大雨，里边下小雨，是吧？满地的塑料桶，是吧？满地的塑料桶，是吧？我不是经常到外地去讲课什么的，这3号航站楼常来常往，满地塑料桶。一开始我都不明白，我说这干嘛呢？哦，漏雨是吧？漏雨，那吹那么半天，这不去年刚盖好吗？是吧？去年刚盖好吗？是吧？那西客站开工典礼，那大玻璃哗全塌下来了，是吧？差点把市领导捂里边，是吧？捂里边，是吧？您这盖的是快，是吧？我们3个月修一个立交桥，寿命3月，是吧？寿命3月，然后大修，天天大修，是吧？因为这有工程就人发财嘛，是吧？就人发财嘛，那所以他这个社会福利，这是很了不起的一点啊，福利很了不起。所以欧洲的经济，再有一点呢，它就是这个，就是国家垄断，是吧？国家垄断资本主义，那他也搞这个国有的这个企业什么这些东西。那当然了，这个今天这个欧洲国家一般是就也往这新自由主义去靠，是吧？就是说这个资本主义的发展啊，两种模式啊，一种呢叫昂格鲁萨克森模式啊，昂格鲁萨克森模式。昂格鲁萨克森人就是什么人？英国人，啊，英国人，对吧？那今天主要就是什么人？就是哪个国家？就是说他是昂格鲁萨克森民族代表，就是美国，那就是美国，对吧？就是那个美国人当中这个最地道的美国人，啊，就叫这个WASP 是吧 ？White 昂格鲁萨克森 Puritan。啊，就是白人是吧？安格鲁萨克森人，清教徒是最地道的，是吧？这个咱们以后讲的改革是吧？它就是宗教改革之后形成的啊。这种模式就是什么呢？完全私有化。但是虽然是完全私有化，
它也有政府的这种宏观调控，它的宏观调控主要就在于政府的投资啊，投资。再有一种资本主义发展的模式呢，叫做这个莱茵威斯特法伦模式，这就是欧洲为代表的，是吧？莱茵威斯特法伦模式啊，有的这个威斯特法伦，有的书上又翻译成这个威斯特伐利亚，那就在德国的一个州啊，莱茵威斯特法伦模式啊，这种模式呢，就更多的是国家干预啊，像这个矿山啊、重要的交通啊这些部门啊，国有啊。你比如说法国原来的雷诺公司就是国有公司啊，国有公司。但是这个中国也好，欧洲也罢，甭管哪儿，火星上都这样，公有制就是国有制企业没有搞的好的，是吧？这个道理太简单了，不是我们家的我就怎么样啊，不心疼，是吧？哎，是我们家的我好肯定好好干，是吧？我肯定好好干，不是我们家的我肯定不心疼，是吧？能便宜我能占就占，是吧？所以这个基本上当时欧洲那种国家资本主义就是这种莱茵模式啊，莱茵模式啊。那么今天其实更多的这个资本主义国家都是往这个安格鲁萨克森模式上靠啊，就是这个基本上就完全靠这个市场调节了这个经济的这个发展啊，经济的发展，是吧？好，这么几点原因，欧洲的经济得到迅速的恢复啊，得到迅速的恢复，是吧？那么再有一个呢，就是说欧洲国家走向联合，啊，欧洲国家开始走向联合，啊，就是这个由这个一个一个的小国开始往联合这个方向发展，啊，走向联合的原因，啊。啊，走向联合的原因啊，这个非常容易啊理解啊，一个就是它这个抗衡美苏，新航路开辟以来啊，我们一直是世界的中心，由于我们之间爆发了内战啊，这个世界大战，两场世界大战都是在咱欧洲打的，结果欧洲以外的两个国家成了世界的两极，我们欧洲被迫要选边站，你是站在美国的一方啊，你还是站在苏联的一方啊，你被迫要选边站，你选边站就出现了一个什么结果呢，就是你的命运就由别人来怎么样主宰了啊，特别是说当时的苏联在欧洲屯驻了重兵，欧洲的交通非常怎么样发达，平原地形，苏联的机械化部队礼拜天晚上动手，礼拜一早上能占领慕尼黑，礼拜三就能占领巴黎，礼拜六就能占领马德里和雅典，一个礼拜欧洲就沦陷在苏联帝国的铁蹄下，不等美国盟军从大洋彼岸赶来，苏联就完蛋了，美国盟军赶来最快要10天，是吧？欧洲一个礼拜就完蛋了，挡不住苏联红军的铁蹄，光坦克就5万多辆开过来，是吧？所以没法打，这个仗没法打，是吧？难道苏联用原子弹炸了巴黎，美国会炸莫斯科吗？是吧？就是欧洲人就这么想啊。如果说咱们这个那苏联的原子弹炸了巴黎的话，美国有可能会炸莫斯科吗？不可能。所以咱们指着美国的保护是靠不住的，咱们必须怎么样？联合起来，首先要抵抗苏联的侵略，其次就是在美国人面前说话我们也能够怎么样硬气，是吧？抗衡美苏，是吧？再有一个这个原因就是促进他们的共同发展啊，抗衡美苏然后共同发展，是吧？步骤啊，欧洲走向联合的步骤首先第一步啊，首先第一步
就是实现煤钢联营。欧洲人特别聪明啊，要不咱说哈，人家打完仗完了，痛定思痛，然后人家琢磨啊，怎么才能不打仗？你想那个打仗主要依赖什么呀？什么业啊？重工业是吧？重工业当中的军工企业，那你这个军工企业最重要的部门就是炼钢和燃料，对吧？燃料，所以咱们现在首先把这个能制造武器的工业，咱们联营，煤跟钢，怎么样？联营是吧？欧洲首先是法国跟德国。啊，法国跟德国是吧？煤钢联营，法国阿尔萨斯洛林那盛产钢铁是吧？德国的什么萨尔鲁尔产煤，所以干脆咱怎么样？联合，这一联合就变成什么呢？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再打起来的可能性就不存在了，是吧？哎，就不存在了啊！所以它就形成这么一个结果嘛。啊，你看，现在中日两国是吧？咱在东海，在钓鱼岛，在很多地方剑拔弩张，就抢什么东西啊？抢石油嘛，是吧？钓鱼岛的小破岛，岛上都没人，要它干嘛？那岛有这个岛就200里经济专属区，啊，海上就200里经济专属区，那海里边什么东西没有啊？你捞去吧，是吧？特别就是石油嘛，是吧？所以咱就说，咱们中国就提出来搁置争议，共同开发，日本就不干，是吧？日本就不干，是吧？而且你看法国、德国是世仇啊，对吧？世仇，打了几百年的仗，阿尔萨斯洛林在这个法德之间几度易手，今天。欧洲专门把欧洲议会设在这个斯特拉斯堡，那就是是阿尔萨斯还是洛林的首府，我忘了，设在这儿。斯特拉斯堡就是由法德和解象征了整个欧洲的和解。那当然，这个法德和解仅仅一国的努力是怎么样啊？是不够的啊，是不够的，是吧？这个就是说这个就是欧洲人特别不理解中国跟日本，是吧？这场战争都结束了这么多年了。你们为什么不能像法国和德国那样啊？那只能说因为日本不德国，所以中国没法法国，是吧？哎，因为你不德国，德国这个光这个给纳粹受害者赔款就1100亿马克嘛，两德统一之前就1100亿马克，那折合人民币就5500个亿啊，是吧？日本到现在赔了一分钱也没赔咱们嘛，是吧？所以你这个他不德国，我们没法法国，啊，没法法国，是吧？所以他的法国跟德国人很容易，啊，当然历史上都是一个祖先嘛，查理曼帝国发展下来的，是吧？都一个祖先，是吧？所以他也好说，是吧？他走向联合了，是吧？所以这个步骤第一步就煤钢联营，煤钢联营之后，原子能联营，到67年就正式形成了欧共体啊，到67年啊，1967年。就正式形成了欧共体。1967年，是吧？欧共体形成，一开始是九国，啊，一开始九国，最早是六国，法德意和比卢，啊，后来什么那个英国啦，什么西班牙啦，什么这些国家纷纷加入，啊，然后这个九国，然后发展到了12国，然后发展到了15国，在1993年形成了欧盟。啊，到1993年啊，形成了欧盟。啊，欧盟这个90年代的时候，那，啊，这个欧共体国家签订了这个马斯特里赫特条约，那就是简称叫马约，是吧？这个大家应该学过啊。马斯特里赫特条约签了这个条约之后，标志着欧盟诞生，是吧？欧盟诞生，然后这个12个国家签订申根协定，是吧？这个申根成员国这个12国之间边境完全开放，是吧？所以你从这个法国。去意大利，这个从意大利去法国了啊，坐着长途车，那沿着地中海啊就去法国，是吧？我跟导游说，两国边境到的时候叫我一声啊，我就睡了。然后这个
这个欧洲人开车两个钟头必须停啊，不能说我从北京到上海一口气到那儿，然后半道开沟里去，那不行，是吧？俩钟头必须停，不停的话警察罚死你600欧，是吧？罚死你，所以就下了下车，到加油站下车，是吧？然后这个休息，那休息，然后到了加油站一看，我问导游这哪儿啊？法国，法国。哎，我说不是让你到两国边界让你叫我一下吗？找不着，不知道两国边界在哪儿。咱这还有一个天津人民欢迎你，还这个呢，是吧？哎，10086给你发个短信了，是吧？一过来，那大牌子也有啊，啥天津人民欢迎你，还有他那没有，连法国人民欢迎你都没有，是吧？哎，你爱来不来，法国人民不欢迎你，是吧？爱来不来，是吧？就是你走着走着，哎呦，路牌由意大利文变成法文了，这就进入了一个，咱想国家还过边界这什么样，是吧？国门警犬武警抱着枪，是吧？然后搜你，没有，是吧？没有，这12国。一国给你发了签证，那些国家你随便去，是吧？随便去，是吧？他没有说这个边检这一说，他等于这12国家就相当于就国内旅游那种感觉似的，是吧？哎，用一种货币，是吧？用一种货币啊，相同的这个文化差不多，所以你到了欧洲就去了哪儿你都想不起来，都是看教堂嘛，什么这东西，皇宫城堡，是吧？然后用的都是一种钱，说的全是你听不懂的话，所以你觉得这可能啊，没有感觉说就是说去了很多国家似的，到欧洲就是这样，没有感觉去了很多国家，是吧？它就是为什么就是它一体化了嘛，高度的一体化了，是吧？高度的一体化。然后我住在这个德国，我在奥地利上班，这种事儿很正常，是吧？我住在法国，在西班牙上班很正常，是吧？它都是这种省就是相当于不同的这个省份嘛，它12个国家是吧？用一种货币，然后现在欧洲有了一种货币，对吧？哎，有了一种货币，有了一部宪法，是吧？当然，这部宪法呢，在这个起草的这个国家法国，它首先搁浅了，但是它要修改，修改了之后，它要再次这个提交。很多国家都已经通过了这个欧盟宪法，是吧？通过了欧盟宪法，如果有了一部宪法的话，那实际上就标志着欧洲将来就要组成什么？一个邦联，是吧？组成一个邦联。对吧？联邦或者是有再下一步就组成联邦了，先组成一个邦联，是吧？也就是欧洲合众国，400万平方公里，3.5亿人口，是吧？就将诞生，是吧？首都在布鲁塞尔，那就是这个欧盟总部所在地，布鲁塞尔，议会在斯特拉斯堡，是吧？然后现在他们正在组建这个欧洲快反军团，啊，不受北约指挥的这个快速反应军团，啊，牵头的是法国跟德国，是吧？那等于以后就是。一部宪法，一种货币，一个首都，一支军队，那不就是一个国家吗？是吧？那不就是一个国家吗？是吧？现在欧盟已经扩大到了25个成员国，是吧？扩大到了25个成员国，所以以后欧洲就将走向联合。你仔细一琢磨，欧洲也就跟中国这么大，是吧？比咱大点有限，是吧？大点有限，它就1000多万平方公里嘛。咱们960万是一个国家，所以它将来组成一个国家也不新鲜。它要形成了一个国家，那国民生产总值就应该超过。美国了啊，就应该超过美国了，是吧？可能以后你再去欧洲就没有什么英国、法国了，是吧？就是不列颠省、法兰西省，可能就这个，是吧？罗马帝国时代不就这样吗？是吧？高卢行省，那不列颠尼亚行省，不就这样吗？是吧？所以很有可能，啊，很有可能，这将是继罗马帝国之后，欧洲再一次走上联合。从那个时候起，它分裂了2000年了，将近啊，它再一次走向联合，是吧？所以它这个很有这种可能。是吧？那么这个欧洲的联合可能性就是，因为他们有共同的信仰、共同的文化背景、共同的价值观念，亚洲要走向联合啊，就不可能，是吧？就不可能，是吧？所以这个，你说这个亚洲走向联合啊，发行个亚元，你这亚元印谁啊？是吧？左边毛泽东，右边天皇，中间蒋中正，是吧？干起来，韩国还不干呢，是吧？我们那大王印哪儿啊？那脚上吧，是吧？脚上吧，是吧？你要走，是吧？你要走，弄个亚元，这个，是吧？也不太好看，是吧？那亚洲就没法，是吧？这是我们说的欧洲的崛起啊，西欧。第二，日本啊，日本这个国家啊，不管你承认还是不承认。它是近代亚洲唯一走上独立发展道路的国家，是吧？它是近代历史上唯一在海外建立过殖民地的非白人国家，对吧？就是抛开这个民族成分不谈，日本的成功
真正证明了黄种人不比白种人差，是吧？这个可以这么讲，他证明了这一点，是吧？黄种人不，你白种人能干的事儿，黄种人也能干，是吧？当然，他有他的特殊的地方，是吧？就以后我们讲那个日本的政治结构也好，这个什么的也好，它像欧洲而不像中国。我们过去总是误以为哈是中日本文化受中国影响，日本跟中国一样，不是，是吧？它是小缩小的中国，那是朝鲜，那是越南，日本不是，日本更像欧洲啊，更像欧洲，因为它毕竟是一个岛国。它是海洋文明，而不是像中国的这种大陆文明，啊，或者叫大河文明，那它是一种海洋文明的国家，是吧？所以这个日本的人取得了很大的成功。德国我们讲，原来就是欧洲老大，对吧？原来就是欧洲老大，所以现在它还是欧洲老大，那只能就是说它恢复了，它没超过美国。日本在二次大战以前，在资本主义世界。他在亚洲是老大，这没挑，因为亚洲就他一个独立国家嘛，他是老大没挑，是吧？但是在资本主义世界跟欧美列强比起来，他排不上号，是吧？他连捷克斯洛伐克都不如嘛，他排不上号。可是现在他是世界第二经济强国，是吧？所以你这不能不承认，就是说他的这个有他独特的地方啊，有他独特的地方。所以那个就是现在怎么说呢？就是说。我们再看当年的那场战争，恐怕我们更多的是应该反思，而不是去这个煽动这个民族仇恨啊。所以我真的是觉得，就这个现在那南京那个片子拍得很不错，它更多的一种反思，除了日本要杀人，还应该反思我们为什么被杀，是吧？为什么那么多人放下武器不抵抗的投降，是吧？你为什么被杀，是吧？所以这个还是应该这个有些地方应该去反思反思的啊。所以日本人的成功，他有很多的这个独特的地方，是吧？那么首先一个还是这个基础好，是吧？原因吧，是吧？啊，原因他这个基础。啊，日本人啊，战争打到最惨烈的时候，理科的大学生是不当兵不上战场的，像在座的各位必须要上战场，是吧？哎，然后训练你开飞机撞美国军舰去，是吧？因为你老研究秦始皇他妈是谁，这个对国家发展没什么太大作用，是吧？哎，就没什么太大作用，是吧？这个，反正我是不研究这个的。老师，您知道秦始皇是谁生的吗？跟我没关系，是吧？秦始皇是吕不韦的儿子还是谁的儿子，他爱谁的儿子就谁的儿子，谁的儿子他都统一中国，他都是千古一帝，不是说换个爹他就不是他统一中国了，是吧？所以你研究这种东西，送你四个字儿：无聊透顶，是吧？无聊透顶啊！您知道这个文天祥出使援营在哪天吗？好像不是昨天，是吧？知道这就得了，他不是昨天，是吧？他不是昨天啊！什么什么考，我就烦这个，是吧？你知道袁天祥哪儿人吗？中国人啊，中国人啊！你别问我这，我不懂，是吧？才疏学浅，千万别问这个啊！千万别问我这个，是吧？谁爸是谁，谁儿子是谁，是吧？我不太懂，是吧？所以那种的就研究日本人，在这你研究这玩意儿，他没什么用吗？是吧？所以您刚才撞美国军舰去吗？您为国捐躯吗？理科大学生，我不上战场，是吧？哎，要研究这个。啊，你看咱中国今天也是嘛，是吧？你工科为什么这么受重视啊？咱文科为什么不受重视啊？你也别不服，对吧？你弄的这玩意儿能变成钱吗？是吧？能变成钱吗？人家专利一卖就是钱，你行吗？是吧？你行吗？你不行，你不行，你就老老实实的，是吧？你就老老实实。你现在上了贼船了，下不来了，是吧？上了贼船下不来了。这是题外话，我奉劝大家两句，是吧？你就是上了贼船，将来高考报志愿。千万别报文史哲，是吧？你要是这个报文史哲，等待你的下场就是把牢底坐穿，是吧？为什么这么讲？咱不是说文史哲不好，你这个50岁的时候学历史也照样能学，你自个儿看书吧，是吧？我特喜欢这个唐史，那您看吧，《新唐书》《旧唐书》，所有的人写的唐史的书，您都看吧，看完之后你就是专家。是吧？你恨不能去把唐朝皇陵刨了吧，对吧？哎，你不能刨，谁都不能刨。怎么了解东西？就是看书吗？谁看的书多，谁占有的材料就多。你说我是历史学家、历史大家，就是读书读得多吗？
是吧？你有什么独到的见解？你不能胡来啊！唐朝就有原子弹了，不可能啊，是吧？我抛出一惊世骇俗的观点，哪本书上说有原子弹？你挖出来一颗，对吧？所以你五十岁学历史都行，五十岁学解析几何可就学不了了，能明白我说这意思吗？哎，就是文科的东西，它为什么，是吧？为什么在这儿？就是因为多大岁数人都可以学，啊！而且你说我是一个历史学教授，不可能三十多岁，是吧？二十四史看一遍得多少年？是吧？我物理学教授，我二十八岁就能当，那就能当。我有一招鲜啊！我获诺贝尔奖了，我怎么着？我就很了不起，博导是吧？所以二十八九岁，在理科当教授的都有，是吧？文科您还是博士还没毕业呢，是吧？还没毕业呢，是吧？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啊，就是首先咱就说这个是吧？就是大家明白，我奉劝你什么呢？就是你将来报的专业，最好是文理兼收的那种专业，而且有点测理的那种专业。是吧？你说我实在不行，数学我从来是考一个位数，是吧？那没辙了啊，那就没辙了啊，那就没辙了，是吧？这人家干的活你干不了，你干的活人家也能干，是吧？人家也能干。你学什么？学中文，你学中文等于没专业，是吧？农村老太太也说中文，对吧？你学中文干嘛？我学英语，你学英语你只能跟中国待着，你到美国三岁孩子比你英语棒，是吧？你学英语干嘛？是吧？你有专业，英语是什么英语？是吧？我什么什么工程英语啊什么的，是吧？我军事英语，你得有专业，你没有专业不行，是吧？我学中文的，你学中文干嘛？你写诗干嘛？是吧？你发表别逗了，卖得出去嘛，是吧？所以我奉劝大家这样啊，文科说句难听的话，不是穷人学的啊，文科可不是穷人学的啊。你说我指着大学毕了业，我赶紧找一好工作，改善我们家经济条件，你一定要学工科，是吧？一定要学工科，是吧？你说我们家有的是现代洋。是吧？有的是现代洋，我们家一辆宝马，一辆奔驰二百五，那您学文科吧，是吧？是吧？尤其是历史这种东西，那尤其是历史这种东西，有钱有闲学历史，是吧？有钱有闲就跟玩收藏似的，王刚他可以玩收藏，是吧？他那钱跟风刮来的似的，人收藏，是吧？瓷瓶1000万我买一个，是吧？我下顿饭还没解决呢，我还1000万买这个，是吧？1000万我得买麦当劳，那是不是？这道理不一样，是吧？哎，所以这个。日本他这个哎咱这都会来说啊，基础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一个就是他的社会改革。这个咱们大家学这个日本明治维新，你应该学过这一点，就是日本的明治维新啊是保留了大量的封建残余的，对吧？那么他这个封建残余体现在哪些方面？哎，从这个政权上说是天皇的权力怎么样太大，从经济结构上说农村它还有什么呢？地主，对吧？你地主典型的封建制度的产物嘛，是吧？地主，另外就是它的这个就是资本家都是财阀，跟政府怎么样勾结，家族式企业，就这个东西嘛，财阀就是跟咱农村的乡镇企业似的，是吧？哎，就我这整个这个企业是我们家的。欧洲的企业是谁的？美国的企业是谁的？啊，大伙儿的，对吧？大伙儿的。按我们中国最常用的说法，就是集体所有制。微软是谁的？哎，每一个持有微软股票的人，对吧？你给谁干活啊？你给你自个儿干，对吧？因为你是微软的股东，你持有微软的股票，你是微软的老板。比尔盖茨不是老板，啊，他是首席执行官。啊，他现在还退休不干了，是吧？他说退休了，是吧？他不是老板，你不是给比尔盖茨干，是吧？比尔盖茨死了之后，能把微软传给他儿子吗？姥姥那不可能，是吧？这又不是你的，大家伙的，选一个。所以，家族式企业就是君主专制，能明白这意思吗？那不就是君主专制吗？我传给我儿子，儿子传给我孙子，那就是这企业是我们家的，家天下嘛，是吧？君主专制，然后就是。那宦官外戚轮流执政，就这个是吧？就这个是吧？秘书是吧？然后秘书弄权，就这些东西是吧？然后那个二奶，就靠这些人来管理嘛，是吧？就靠这些人来管理。现在可能都多少奶了都说不清楚了，就管理这企业，就这企业就完蛋，最后是吧？就完蛋。人家那种像比尔盖茨这么种企业，这就是典型的民主共和制，董事会就相当于议会嘛，对吧？你 CEO 是选出来的，董事长是吧？选出来的，你这个企业是你的，但你不参与经营管理。是吧？经营权跟产权分开，他这么干，这个企业就好嘛。所以这个日本这个社会改革就是，麦克阿瑟将军在日本进行民主改革，解散财阀，按照近代的模式，按照西方模式来改造日本的企业。
是吧？然后把地主都取消，把土地用赎买政策分给农民，然后把天皇变成虚位国家元首，是吧？所以这样一改的话，日本就封建残余的东西就全都怎么样去除掉了，那哎，就完全走上了这个西方式的那种民主政治的那种发展道路。那所以它这个社会改革，那社会改革第三一个呢，就是它的非军事化。非军事化，日本到今天都没有军队嘛？啊，他的军队叫这个自卫队，是吧？哎，三军自卫队，是吧？陆自、海自、空自，他没有军队，啊，没有军队，是吧？不承认国家的交战权，国家就是遭到侵略，也没有这个以国家的这个这个名义发动战争的可能性。是吧？也没有这以国家名义发动战争的这种可能性啊，所以他这个实行这个非军事化，当然了，他实行非军事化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是谁罩着他呢？哎，美国给他提供这个保护啊。到今天，美国在冲绳啊什么这些地方不都有驻军吗？是吧？哎，给他提供保护，是吧？所以他这个可以有这个能力实行非军事化。但是，一直到今天，这个日本三军自卫队的装备水平啊，最起码在亚洲应该说是第一流的，是吧？第一流的。而且你看，那个日本三军自卫队人数很少，25万人不到。但是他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他所有的穿军装的人，除了军官。就是士官，啊，就是最次的能当个班长，啊，他军官和士官的比例，占到这个三军自卫队总数的70-80%以上，是吧？所以一旦打起仗来，迅速就可以扩充，啊，迅速就可以扩充，而且这个基本上像现代战争已经过渡到精兵卫国的时代，不需要那么多军队了，啊，没什么用，是吧？没什么用，是吧？人要是坐在屏幕前面。一摁电钮，导弹唰就过来了。他基本都这样了，没什么太大的非接触战争，要那么多人干嘛使啊？是吧？以后就没必要那么多人一窝蜂的上了，是吧？所以这个他实行这套政策，那就他的这个等于说军费在国民生产总值中占的比例就非常低了啊，在政府开支当中的比例就很低，是吧？这是一个啊。再有一个呢，就是这个不能不提到的一点啊，就是他对教育的重视。重视教育啊，对教育的这种重视，是吧？日本对教育重视到什么程度呢？9月2号，1945年的9月2号，日本政府签署投降书，二次大战结束啊，两个礼拜不到，所有的全国的中小学开学，在什么地方开学呢？蓝天教室啊，这个日本被炸的呀。这个不但建筑物没了，连街都给炸没了，是吧？你说我想找我们家那条马路没了，啊，所有的地表建筑都没了，啊，炸没了。所以开学在哪儿呢？在蓝天教室里开学，是吧？整个这个教室就一面墙还立着，是吧？其他的全塌了。开学，学生要上课，是吧？哎，学生上课，是吧？咱就说再苦不能苦孩子，是吧？咱们这儿不是，再苦不能苦政府，再穷不能穷干部，他那儿不是，是吧？哎，他那儿不是啊，就是孩子们这教育是百年大计，不能耽误。最高的时候，50年代，日本的教育开支占到政府开支的50%啊，占到政府开支的50%啊。现在咱们国家数字是多少？我不太清楚，是吧？就前些年嘛，这裤腰带系带那人当政的时候，是吧？这个。世界的这个国家教育经费的平均数是4%，发达国家是7%，中国是1.9%，是吧？而这1.9%里还包括国家的政策性开支。什么叫政策性开支呢？你们学校可以收100个不够分的学生，3万块钱一个，收完了之后你们学校挣了300万，算国家给你拨款。但这个钱实际上是谁掏的呀？家长掏的嘛，家长掏的，对吧？哎，但是国家要不给你政策，你属于乱收费啊。国家给了政策了，你就堂而皇之的可以收这300万，是
能明白那意思吗？哎，你堂而皇之可以收你300万，是吧？他现在中国最恐圣人的时候啊，就讲这种话：民不患寡而患不均，是吧？穷，为什么现在很多人怀念毛泽东时代？是吧？穷的叮当响，穷的大家都穷，土豆丝儿都土豆丝儿，窝头全窝头，光屁股都光着屁股，是吧？哎，所以他民不患寡而患不均。现在最就是别的事儿，老百姓闹暴闹，就教育不公平，他闹最好闹，对吧？为什么大家都要上人大附？因为人大附的老师好，四中的老师好。为什么人大附四中的老师好？因为那儿的工资高，是吧？那儿的工资高。为什么那儿的工资高？因为去的学生多，能明白这意思吗？良性循环吧。去的学生多，老师工资高，好老师就来了，去的学生就多，工资高，好老师就来了，良性循环。那胡同里那破学校没人去，对吧？没人去，没人去，好老师全跑了，更没人去，好老师更跑，更没人去，对吧？更没人去。国外为什么不存在这个问题？哎，你在人大附教1月3000，怀柔喇叭沟门1月3000，是吧？因为老师的工资是谁掏啊？政府掏，国家公务员哪儿都是这钱，是吧？哪儿都是这钱，咱们这儿公务员都不能做到平等，对吧？你北京市的公务员跟喇叭跟那个什么总村那炸碉堡那县的公务员，他能拿的工资一样吗？你都不平等，你更甭说老师了。你这个工资是指着学校给发，那可不是越好的学校工资就越高吗？是吧？那校长给你发的，不是国家给你发的，国家发的那点钱只够打醋的，是吧？所以他可不是你就没办法了。那你的关键问题就是我刚才说了，中国政府是世上最有钱的政府啊，你不是没钱，是吧？你没钱你干这事儿，我们同意。您2万亿美元，是吧？您分出一半来发给老百姓，那咱们就过的什么生活啊？你想想是吧？啊，你也就能想想啊。当然了，只能想想，想想是没有错误的，哎，可以想想啊，尽情的想，是吧？所以这个日本的重视教育，另外就是你不能不承认，啊，这一点说出来实际上是最招人恨的，那，啊，最招愤青恨的，是吧？这句话说出来啊，可能就是最招愤青恨的，就是你不能不承认他的国民素质，是吧？那个特别逗啊，前就是以前嘛，愤青跟我辩论啊，我说这个欧洲啊，这人素质特别高，这个国民素质特别高。愤青急了，你忘了烧圆明园了吗？这两件事风马牛不相及也，是吧？欧洲人他国民素质高跟侵略有关吗？你随地吐痰是因为圆明园被烧了你才吐痰的吗？圆明园烧之前你就没烧土啊，对吧？你说你这圆明园被烧了你才满地吐痰，不是啊，是吧？我感觉的就是我没有什么感觉啊。我感觉的最典型的一点，在中国我开车我想并线，只要我一打转向灯，后边的车加速按喇叭，欧洲绝对人给你减速让你过来，那让你过来，然后你超完车之后你回到自己这条车道上，中国车绝对是哇狂按喇叭，是吧？他赶着投胎呢，你说你影响人家，对吧？所以他这个道理就在这儿，是吧？道理在这儿，那不叫爱国主义啊，那不叫爱国主义，是吧？爱国主义是一面双刃剑，是吧？能砍死敌人，更多的是砍自个儿人。你问问你看看那史书记载，义和团是杀洋人多呀还是杀中国人多呀？洋人不怕你拿尿泼，对吧？不怕你们拿那毛瑟快枪、马克沁机枪，怕你拿尿泼呀，对吧？他打死几个洋鬼子呀？他打死都是中国人，啊，打死都是中国人，是吧？所以这是很可怕的事情啊！文化大革命也是爱国吗？打死几个外国人？那你打死几个外国人？你斗死的全是中国人，是吧？所以人家国民素质，日本的国民素质高到什么程度？女工上班带饭，日本没有食堂嘛，每个人弄一小破木头盒，是吧？带便当，饭上班，是吧？便当，哎呀，这个。穷啊，吃不上东西啊。打开饭盒盖，薄薄的一层白米饭，中间一红咸菜疙瘩，咔一打开饭盖，什么图案？国旗。中国人有这样的吗？打开饭盒国旗，那你天天得鸡蛋炒西红柿，是吧？是吧？对，是吧？来，以后就是爱国菜，番茄炒蛋，你可以看看国旗的图案，是吧？一盘西红柿，中间点五个点，是吧？番茄炒蛋，是吧？那你这玩意儿，对吧？所以他那个素质高。我看过一张照片，走读，白草帽，白西装，
一个男子举了一把伞，伞上写着啥啥啥电池，是吧？啥啥啥是日文，咱看不懂，什么 IUIO 咱看不懂，电池俩字是中文。举了一把伞，在满目疮痍的东京街头溜达，就是干嘛呀？对，卖东做广告嘛，就跟大街上发小广告一样，对吧？他发不起，印不起，就举着这把伞。你们看啊，什么什么电池，是吧？不是停电了，用我的电池。举着这把伞的时候，手里捧着一本书，所以叫走读，明白那意思吗？啊，帮撞电杆子一下，对不起，绕我电杆接着走。中国发小广告了，有回去看书的吗？啊，也看，是吧？色情啊，是吧？凶杀呀、啊，啊，闹鬼啊，他也看，是吧？他也看，如果他认得字儿的话，是吧？哎，人家干这个。下一张照片，更大的伞，绑在身上，啊，背在身上，更厚的书，就像字典上的那种东西，是吧？字典上的《金庸全集》啊，看，是吧？君子固穷，不堕青云之志，是吧？也许若干年后，这哥们儿，东京大学、庆应大学、早稻田大学，是吧？若干年后，大公司的部长，若干年后，内阁的大臣，完全有可能。可惜就拍了一个照片。就没有对他就最后有跟踪，也可能是被车压死，这都有可能，啊、都有可能啊！就是他那种精神是吧？这种国民性这种精神是吧？这个东西真的是，就是这个就很值得中国人学习啊！你要是你恨他呀没用，更多的是跟他干嘛？学你战胜他，你比他强是吧？你比他强，愤青动不动就拍案而起，来个东京大屠杀，你首先得登上东京，你才能大屠杀，是吧？你才能大屠杀。你现在做的第一步是我登陆东京，我再屠杀，对吧？我再屠杀。你连登都登上去，你跟那儿恨恨的咬自个儿舌头，再咬下来，回头你再是吧？你再把舌头咬下来，是吧？那东京大屠杀，是吧？那不是那么容易的，是吧？你别生气，把你妈杀了，回头这个是吧？这不合适，是吧？这不合适，是吧？所以这个，这是我们讲的哈，这个日本啊，就是。第一点啊，欧日崛起。